大家好，从这一讲开始，我们会进入海杜普的动手实践环节。那作为整个动手实践的基础，就是构建海杜普集群。海杜普集群的构建是基于 Linux 系统的。Linux 有很多发行版本，例如 Red Hat， 例如 CentOS， 当然也有我们在这个 PPT 上指出的乌班图。在我过去的做海杜普方面的工作或者说咨询等相关的过程中，会发现大家对 CentOS 和乌班图论的会相对比较多。那我们这边的乌班图系统选的是 12.10， 你可以到它的官方网站的这个下载部分去选择这样的一个版本进行下载。我这边是下载了它的种子，然后采用点对点的方式，通过迅雷快速的把它下载下来。构建 Hadoop 系统集群最理想的试验环境是这样，找至少四台机器，其中一台机器作为主节点，也就是 name node 节点，然后其他至少三台机器作为数据节点，也就是 data nodes。 如果说你公司要做 Hadoop 方面的项目，或者说公司对你的研究 Hadoop 方面的主题比较支持的话，我相信这样的试验环境或者说开发环境是很容易找到的。但对于大多数的海杜普学习者而言，是不太方便构建这样的环境的。一个比较好的消息就是我们可以采用虚拟机，通过名字就知道了，虚拟机，虚拟处机器，就是我们不方便采用真实的物理机器构建海杜普集群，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虚拟机软件，在虚拟机软件中虚拟出机器，例如虚拟出四台机器，来构建我们的海杜普集群。一个更好的消息是，通过虚拟机软件虚拟出的海杜普集群，以及我们基于这种集群的管理啊、开发等，对于一个开发者而言，就海杜普的开发者而言，或者说海杜普的系统管理员而言，和真实的物理机器是完全一致的。虚拟机有很多软件的选择，我们这边选择的是 VMware， 这个全球使用最广泛的虚拟机系统之一。我们这里选的是VMware 的 9.0.2 版本，你可以到它官方网站的这个位置去下载，下载之后按照默认的方式进行安装就行了。安装的过程中需要输入产品的序列码，或者说公钥，关于这个序列码或者公钥怎么获取，大家自己想办法了。好，如果你安装过后，在你的桌面上应该会有 VMware Workstation 的快捷方式，我们点击它进入。好，在这个地方你会看见 Create a new virtual machine， 创建一台新的虚拟机。我们的 VMware Workstation 是虚拟机软件，在这个虚拟机软件中，我们可以虚拟出多台机器，你可以点击它进行机器的虚拟。 OK， 点击，此时我们要选择第二项，就自定义这台虚拟机，点击 Next。 OK， 这边是你的 Workstation 的版本 9.x 版本，点击 Next。 这边你要选择第三项，它是Guest Operating System Installation， 就是客户机的客户系统的安装。这客户系统是什么概念呢？
我们现在正在虚拟出一台机器，那这台机器上肯定是要运行操作系统的，我们只有通过操作系统才去使用这台虚拟机。那他现在就是问我们，我们是在虚拟这台机器的过程中就去安装操作系统呢，还是说你虚拟完成之后再去安装这个操作系统呢？我们选择第三项， I will install the operating system later， 稍后再安装操作系统，点击 next。 那这边就是说你要在我这台虚拟机上安装的操作系统的类型， Linux 类型的Ubuntu 发行版本，点击 next。 这是你虚拟机的名称，默认 Ubuntu， 我们把它改一下 Ubuntu Master。 这边它有个默认的路径呢，我也把这个默认的路径改一下，放在我 D 盘的 Ubuntu VMS 之下，点击 next。这边是我们虚拟出的这台机器的 CPU 个数，才能默认一个。好，这边是我们虚拟出的机器能够占用的最大内存是多少，它默认是一 G。 要记住一点，这个占用的最大内存会实际消耗虚拟机软件所在的机器的内存空间。就你这边说它能够占用一 G， 它最大的时候能占用一 G， 它实际上就会消耗我们虚拟机软件所在的系统的一 G 的内存空间。我们这边是 Win7 系统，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台 Win7 系统，它的内存 8G， 可论是 7.88G， 因为我们后面要构建集群学三四代机器嘛，就你作为学习或者试验环境是三四台机器，但最佳的是四台机器。我们就采用默认的方式，一 G 的空间就 1024MB， 那四台就 4G， 点击 next。 这边是网络连接方式，我们暂时采用默认的 NAT。 为什么这样呢？因为采用 NAT 的方式，我直接可以在虚拟机中直接访问我们的互联网。为什么能够访问呢？因为采用 NAT 的方式，它会依赖于我们的这个虚拟机软件所在的系统的网络环境。就是如果你虚拟机软件所在系统的网络环境，也就是我们现在 Win7， 如果能够访问 Internet 的话，它也可以访问。然后点击 Next， 这也都采用默认了。好，这边有一个就是你这台机器的磁盘的大小默认是 20G， 我刚才把它放在了我们的 D 盘，大家看一下我这边 D 盘有 30.5GB 可容空间。那这个 20G 就是你虚拟出的这台机器最大能够占用的磁盘空间是多少。所以大家如果采用默认的话，你的剩余的可论磁盘空间至少要有 20G。 好，我们点击 next， 这边都点击默认。好，完成，完成了我们虚拟机的配置之后，就刚才我们是虚拟出来了一台机器，就相当于你从服务器市场购买了一台物理机器，然后我们肯定要在这台物理机器上安装操作系统，也就是安装我们的乌班图系统。你要安装乌班图系统，如果真实的物理机器，它有多种安装方式啊，一般使用光驱或者说使用网络等等的方式引导。我们这边怎么办呢？选择这个地方 Edit Virtual Machine Settings， 就是修改或者说编辑我们这个虚拟机的设置，点击它。你现在要修改一个 CD、DVD、IDE 这样的一个选项，在这边这个选项的右边它的具体内容中一个 connection， connection 必须选的第二项，
选择 use ISO image file， 因为我们前面谈了我们使用的 Ubuntu 是 12.10 的 ISO 进行文件，所以你在这个地方必须指明刚才下载的 ISO 文件具体在什么位置。我这边是下载了底盘 software 下的 Ubuntu 12.10 desktop i386 ISO， 选择点击 OK 确认。好，然后就是 power on this virtual machine， 此时就要启动我们这台虚拟出来的物理机器进行 Ubuntu 操作系统的安装，点击。好，这个地方点击确认就行了。我们稍等一下就会进入 Ubuntu 安装或者说启动时候的经典的画面。好，我们看见了 Ubuntu 的这个画面，它需要一下准备的时间。然后就会进入我们的 Ubuntu 的安装欢迎界面。大家看见这个界面之后，用鼠标点击 Install Ubuntu， 我们就开始 Ubuntu 的安装。好，这边大家看 For best results please ensure that this computer， 就是为了最好的这种安装的结果，你要确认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 your computer， 就是你的电脑 has at least 4.8 GB available drive space， 就是你的电脑要至少具有 4.8G 可论磁盘空间。我们刚才是申请了 20G， 这个显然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第二点是 your computer is connected to the internet， 我们现在的这个电脑显然是连接上网络的，这两者都没有问题。好，大家要确认这两点，然后我们点击 continue 下一步。好，这个地方 erase disk and install Ubuntu， 就是我们刚才申请的磁盘空间，它开始进行磁盘空间的擦除，在这里面肯定是格式化了。然后我们进行Ubuntu 的安装，点击 continue。 它在拷贝文件 copying files。 这边是 Where are you？ 你在什么位置？就是我们的操作系统运行的时区。如果你是第一次安装的话，它会选择 New York。OK， 我这边由于前面安装过，所以它会有一些记忆。我前面选择的是东八区重庆，你也可以选择上海，因为他们都属于东八区。然后点击 Continue。好，这边是 keyboard layout， 就是磁盘的模式或者说布局，大家肯定都是选美式键盘。点击 continue， 这边就是 who are you， 就你的一些信息。那 your name 名称，我这边就承认我默认的英文名称。还有 your computer name， 它会根据 your name 设置，这个我们就承认默认。然后 username 也才能默认。 OK， password 就你自己要登录这台机器的密码，这个你肯定是要记住的，否则你登录的时候登录不进去啊，假设采用这个名称的话。 OK， 我们点击 continue。 那它在依旧在拷贝文件，不过它快完成了 ，almost finished。好，
现在就开始了对我们系统的安装 installing system。这个安装的过程根据你的虚拟机软件所在的机器的性能的不同，花费的时间会不等，就是这个花费的时间的长短会不太一样，一般可能就是五分钟左右的样子。当然，你在这个安装的过程中会看见很多对Ubuntu这款系统的介绍，你可以借此机会看一下它的一些内容。Ubuntu 是 Linux 一个非常重要的发行版本，尤其是这几年，它的一个核心目标之一就是像 Windows 一样那么方便的使用 Linux 系统。言外之意就是你使用 Ubuntu 的，例如说你使用它桌面版本的时候，因为它有很多发行版本嘛，你使用它桌面版本的时候，其实和你使用 Windows 系统感觉上是一样的，就是你的文件夹、播放音乐、上网啊，然后办公软件啊，这些都是具备的。当然，你肯定可以在上面安装软件等等之类的，还有可以 have fun with your photos， 就可以非常友好的使用图片的一些功能。好，这个过程有些漫长，大家要耐心去等待。好，经过漫长的等待，我们现在安装完成。在这里我们要 restart now， 要重新启动机器。这个安装过程前面已经说了，就根据你机器性能的不同，它会时间长短有所不同。有时候它也会从网络上下载一些东西，这个跟网速也有关系。我是昨天夜里就是让它自动去安装，然后早晨的时候就发现它已经安装完成。如果你自己发现这个安装过程已经太长了，也可以采用这种方式，就是睡觉前让它自动去安装，早上起来一般你都会发现它各方面都弄好了。这边它是在进行一些处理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鼠标突然不能够移动了。这个原因其实蛮简单的，因为这个是命令界面，而且是一个你不可操作的命令界面。你要想把你的鼠标从我们的这个虚拟机的这个命令界面中取出来，让这个鼠标重新可以移动，可以按 Ctrl 加 Alt 键。我们也可以在这个虚拟机的左下角看 To return to your computer press Ctrl and Alt 键，我们按一下，你可以发现此时它就可以动了。好，它在重新启动中。接下来它会弹出一个登录界面，这边有一个 Rocky 这样的用户名，然后你要输入自己的密码，这个密码是你前面设置的了。按回车键，好，密码输错了。好，这样你就可以登录进系统中了。需要特别注意的一点，你此时登录系统登录的这个用户 Rocky 这个用户不是 root 用户，
我们在构建 Hadoop 集群的时候，需要使用 root 用户，或者说你要把你的非 root 用户授权为 root 用户。关于这个具体怎么操作，我们后面再谈。好，此时我们就进入了 Ubuntu 成功安装后的桌面。你如果到达了这一步，点击我们的 dash home， 然后输入一个叫 terminal， 我们可已经看见了，输入它之后用鼠标按住它，然后往这边拖到这个地方来。首先我们说这个 terminal 它是Ubuntu 的命令行界面，我们把它拖到快捷方式区域，但有时候你会在这个下面也会看见它。拖到快捷方式区域是为了以后方便使用它。点击 Terminal。好，我们可以看一下，例如说我们run一下 ps 命令，会发现当前运行的进程，然后 ls。是当前这个润户的 home 目录之下有哪些文件，或者说文件夹，这个 ls 就是 list 列表显示的意思，然后 ps 就是 process state， 就是进程的状态，或者说有哪些进程。关于这些命令我们后面都会跟大家谈。如果你到了这样的一个步骤，那就表明我们的Ubuntu 安装完成。Ubuntu 安装完成之后，我们要对 Ubuntu 进行设置。其实设置的时候主要是网络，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就是我们以 root 的身份登录进这个系统。还有一方面就是我们怎么通过 Windows 与我们虚拟机中的 Ubuntu 系统进行沟通。这种沟通既包含两者之间的相互访问，同时也包含我们在这个 Ubuntu 和 Windows 之间传文件，同时还包含我们怎么通过 Windows 所提供软件的命令终端去操作我们这个集群。因为你在实际开发或者管理的时候，直接使用集群机器的可能性几乎没有，一般都是通过远程终端。好，关于这个内容我们放在下一讲，这一讲就到这里，谢谢大家。